OK， 哈喽，我是骚权，我们又要去爬山了。之前我们爬了泰山，然后我们爬了那个黄花山，但是有一个问题，不知道大家发现没有，他们其实很不乐意爬，总在抱怨啊。为了避免友谊的小船翻车，作为这个活动的发起人，我必须要把我们的这个准备工作做好。宣誓。宣誓，我宣誓，我宣誓，绝不说早上这样，还不如在家里好好待着。绝不说我累了，你吃吧，我在这儿等你。拍到人了，绝不生气，不扫兴，不挂脸，只要能听都好说。做的攻略全完成，高高兴兴回家，开开心心去玩乐。违反原则，有不能有，走了吧。走了，可以走了，可以走了。哎，等一下，哇，来把这个保证书签一下。还签保证书？不是已经宣过誓了吗？签保证书和宣誓是两码事，因为我们就是怕有一些人比较脸的话。明白。签哪儿？这是谁啊？你知道 Scenario 的英文吗 ？Derek 是吧？可以。Milk。OK， 不要违反哦。哎，我看一下那个酒店多少钱，你手机给我用一下。我看你那个酒店是不是便宜一点？还好吧，应该差不多吧。刘正尧先生啊，很抱歉通知你，你已经违反了我们旅行过程当中对于手机使用的一个规定。这开始了吗？已经？所以说走吧的时候我们就已经可以开始了。所以我这边告知你一下，所以你的手机。不是你真的？哎，等一下。有规定赔偿吗？有的，会赔你一个新的。最近百亿补贴正好在做活动，苹果手机 iPhone 15 Pro 百亿补贴到手价才5998，和其他平台对比，相当于打了84折，省下来的钱还能买更多好物。点击下方浮窗或者评论区链接，就可以直达百亿补贴会场，即刻 get 我的同款。然后呢，像牛奶、零食这种好吃好喝的也优惠多多。平时一箱蒙牛牛奶要60多，百亿补贴直接到手一箱43.9块，还有安乐沙小精品，其他平台联盟的到手只要99。淘宝百亿补贴全网低价，更多大牌优惠等你领取，上百亿的补贴频道还有更多好物，快去逛逛吧！进入淘宝百亿补贴频道有更多好物。各种兵来夜爬武功山了，武功山我们来了！还有一件事，我们今天来帮大家测一下，爬山5小时究竟会瘦多少斤？所以呢，我们今天就请出我们中间最胖的一个人。你是怎么好意思指出来的？这个人说的可以点，跟大家测一下88.7，看一下下山之后 Kimi 到底能瘦多少斤。来拍个照。底线不能比，别以为我在开玩笑，我没在开玩笑。12点的武功山也很热闹。脚有点累了。啊？怎么？旅行过程当中禁止喊累。脚累，我人不累，我不累，脚累。不要看，不要看滚。他们肯定没有签协议，但我们签了协议的，我们有那种旅行保证书，我们肯定不会翻脸的，对吧？我不会催任何人，我会很配合。想学那个很火的转场姿势，拍到后面吗？拍的。啊，然后你要有一个向下的一个动作，是吧？好。对不起，没关系，我们要开心，我们不会生气，不会抱怨的。好，我玩手机。首先我们还没开始，手机游玩的时候禁止除查攻略外禁止玩手机，除了支付软件外不跟大家说。对啊，我在问人家爬这个山有注意事项。好，聊天记录来看一下。没电了。这么巧啊？就趁没电赶紧问一下。华山是最难的，华山真的走得想死，这个一半的路程，我也觉得。开始研究路线。哎，我们刷到的视频没有说是这样的。荧光瀑布看到了。爬武功山的年轻人多一点了。我之前那个去爬泰山、华山的时候，还有一些老爹爹。我操！我以为我看错了。为什么？就当我以为只是在门口堵一下的时候。我承认都是凉热的话，那样的月色太美太温柔，才会
知道为什么那么堵。我也不知道。这两个人逐渐抱怨起来。老师不来。不能有早上就不来的早。你怕完美才。人多到都返组了。这个人怎么了？看来我们的老骚也不行了。对不对？来到了啊！来，这地方有行字，什么逼字啊？本协议的最终解释权归骚权所有，且本协议不对骚权生效。你好鸡巴赖啊！赖了，你们自己没有仔细看好不好？我们不应该验，人太多了。第12条，尊重行程安排，违者罚款100。虽然风大，但是人却不见少。我的亲娘哦，能看到灯的地方全是人。我们到了一个驿站，给大家看一下凌晨4点钟的悟空山。哇，马上要到山顶了，但是到山顶要走3个小时，我不知道为什么一定要这种时候来。你在抱怨吗？对安排不满意吗？满意啊！这个问题很简单，如果悟空山不好玩的话，那大家为什么要过来玩？因为它好玩啊，所以才会有这么多人啊。你随便问一个，大家都会说这里很好。Oh my god！什么情况？跟我们的很不一样。这个星期都躲不住。快点，快点！不能比剪刀手。快点，快点！性感的，来个性感的。联系不上他。那我们现在还要等日出吗？这还会有日出吗？不，没有日出了，今天。这样的都会有日出吗？这真的是一个很糟糕的点子，我承认，好吧，我承认。快跑 ，Kimi！ 这什么情况？风景很美，但是阿珍现在只想下去。我说实话，它这个地方好看是好看，就是太冷了哈，可能天气没来对，或许下次来的时候天气来对的就好了。是啊，就是不巧，你知道吗？不巧又是个周末，又不巧它又下雨，又不巧我们又是夜爬，各种不巧，没办法。那边多少看？真的差不多1个小时，按照这个速度。真的假的？我的腿已经开始发抖了，我靠！你们搞快一点啊！他说锁的要排4个小时。真的假的？我刚刚去那个厕所男厕，里面很多女生把我吓死了，我操！然后我没有办法在那个厕所里面上，然后我就花了150去开了一个钟点房，我操！我这都是真贵，我操！排了4个小时之后，终于上了，我操！结果他回去的也要排队。多爬山得多爬山。我说实话，我说真的，我完全不知道他会是这个样子的。最让我接受不了的是，他跟我们玩文字游戏。对，我没有跟你玩文字。对，我觉得你要为你的失误做出一点赔偿。哎呀，这样也不要你干什么，你就请我们吃点东西就行了。一杯奶茶可以吧？可以。再来包薯片。好，你这样一盒差不多了。这是再拿包辣条，1包辣条都不请我吃，1盒奥利奥可以吧？多少钱？你现在又没有请我吃干嘛？你就请我吃了1盒奥利奥，1盒好利友，1杯优乐美，你啊是不玩不起呀？哪子玩不起？这场子都奥利奥，这你他妈买的奥利奥？你就说它是不是1盒？像2个显眼包。背着呀。
一个人吃完话。要不要吃点东西啊？吃什么？别！我操！我操！你是不是？太急了。